小雏菊的花语。小雏菊的花语是天真、和平、希望、圣洁以及深藏的爱。自古以来，在西方国家，雏菊花常常被用来占卜爱情。小雏菊花型清新，适合送给朋友和暗恋者，或者单纯的女孩子。雏菊又名春菊、太阳菊等，是菊科雏菊属植物的一种多年生草本植物，高十厘米左右，头状花序单生，直径2.5到3.5厘米，花亭被毛，总苞半球形或宽中形，总苞片近两层，原产于欧洲，中国各地平原栽培作为花坛观赏植物，性喜冷凉气候，忌炎热，喜光，又耐半阴，对栽培土壤要求不严格。雏菊花细小玲珑，色彩和谐，早春开花，生机盎然，具有很高的观赏价值。